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贪婪韭菜。本频道是透过趋势线、支撑及压力的方式来分析个股，个股都不一定会按照这个方式去运行，所以就参考看看。牛市中压力很容易突破，熊市中支撑很容易跌破。目前是什么市场，大家可想而知。欢迎加入 IG， 每日限时动态可发问单日复盘个股，也欢迎加入会员，100元是赞助本频道，300元是另有波段个股会发布会员独享影片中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贪婪韭菜，我是 Norray。 那我们今天的盘势呢，算是昨天跌的，然后今天又算是把它给又涨回来，差不多。对，那也有可能是因为今天是礼拜三啊，就有时候礼拜三的行情真的说不定啊。对，就是会突然走出一个你看不懂的行情，像我蛮多次在礼拜三，如果说操作这个期货，有时候真的是很容易失败啊。对，礼拜三这是一个蛮奇怪的行情，我自己认为啊，那当然可能其他厉害的人那可能不这么认为。好啦，今天呢会讲解这个半导体、电子和定期电缆的指数。那定期电缆的主要啦也是今天最强势的，我们就直接来看吧。就是这个涨幅排行榜，定期电缆涨了 6%， 反正主要涨这个华星啊，华星冲涨停板了嘛。对，那我们的电子半导体就在中间区段，那最糟的是还是这个金融保险，所以蛮多金融股呢还是持续的下杀，那一些到达支撑呢也有可能会跌破。不过买金融股啦，我觉得思维就是如果说到达每一个支撑都可以去进场看看，对，这是我的想法。那不然就是定存，这是更简单的方式。那如果说你可以去看盘的话，那你或许你的价格上呢你可以买得更好一点。当然你两种方法都用也 OK， 你定存也可以，那支撑到了再加码也都 OK。 好，我们就直接先从大盘开始说吧。今天呢我自己的操作啦，就昨天不是有布空吗，然后今天稍微就是小小又回到算是我在布空的成本，那小小的也有点就是算是损失啊。对，就是这个未实现损益是有亏的。对，目前想法我就是之前布的多单呢，那就是分批卖嘛，有到达压力就卖。对，那目前有到达压力呢，我也是会去空啦。对，我也是会去空，但是可以看到的是我们台股确实是还蛮强势的。对，那待会再看一下美股部分就知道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加权指数的部分。加权指数呢依然嘛就是还未突破，其实就是在等待而已啊，就在等这个时间，如果说持续在这边做盘整，那 MACD 从上周其实就开始转强了嘛。对，所以说目前呢还是处在强势当中，也还没有在转弱的意思。所以一样啊，价格上我们比较看得懂期货的部分呢，就一样先看一下这个15750到15800这个之间。那昨天夜盘呢在纳斯达克它破底，不算破底啊，就是破一个前面的支撑的时候，它依然守得很稳，应该是要看这一根啊。对，它依然守得很稳嘛。对，那我们稍微去看一下它整体的结构呢，目前还是向上的一个趋势啊，目前是走一个向上的趋势。那底下画一条上升趋势线，对，然后这边是不断的往上，那也算是突破了我们16100这个地方，然后上去。不过一样啊，不确定说它下午三点会不会来个回马枪又下去，不确定。但是确实这几天呢，真的是有受到这个什么，受到我们外资这个，就是它这个未平仓口数影响，开始震荡，然后走一个比较强势的盘势，感觉上是这样子啦，我自己感觉是这样。对，那我们就看回这个柜买指数。柜买指数呢昨天往下跌嘛，那今天呢算是我们就稍微看一下就知道了。对，今天算是从它开盘位置就稍微涨起来，不过今天柜买没有到特别好，那柜买的指这个 MACD 是稍微在转弱的。对，所以说有可能等待它在转折的时候比较有可能在往上续强啊。那当然什么都说不定啊。对啊，你要看说它转折去空也 OK， 不过如果说你空的位置是空在这个收盘价格，那当然是没办法嘛。所以说我们大部分都是到达压力，就算它在涨嘛，但是它到达压力还是卡在这边，那一样是可以去空，因为这边才是真正的价格嘛，指标有可能是比较后面才形成。对，那会不会突然来一个很大的量能呢，然后一样嘛，就是把它这个又转折又回来也有可能啊。对啊，都说不定。
那我们就看一下半导体指数。半导体指数呢，在昨天讲嘛，我们这边画了一个结构啦。这边这个结构呢，其实就只是说跟大家来讲一下，目前呢，它蛮多个股啊，你可以去看，你把这个结构，然后可能角度乱抓一下，然后去画一下你的这个半导体或是电子，蛮多的个股都是在走这样的走势啊。对，只是有点要突破的感觉。那目前如果说有守在大概这个低点，大概抓多少？大概就是357左右，357、358这个地方，如果说在后面的像明天或后天依然守住，那一样等待它突破这个下降趋势线嘛，就有机会会来一个这个形态，有点算是破底翻啊，不过没有到那么准确，因为我学的破底翻呢是可能它的压力，它的支撑可能会守在这里，然后这边是形成在破底翻嘛，然后后面才要打到这里，代表说我们右边这个地方呢是没有像前面没有像中间这边那么弱势，所以是形成一个破底翻。不过一样啊，大概就是画出这样的结构。那所以目前啊，基本上我们台股还是受到半导体所这个影响嘛，所以说整体来说，如果说它真的是走一个破底翻的话，那这边就是有机会顺势突破上去。那当然顺势突破上去，我们这边也看到一个压力区啊，大概是385到390左右，对，有可能真的会到达这边啊，对，有可能。那电子其实差不多，对，整个差不多，那一样有可能这边翻上去，然后破这个下降趋势线之后，到达大概这个位置，大概就是抓准一点好了，在770左右吧，在770左右。对，我们就直接把指数看完吧。就电气电缆指数呢，目前的结构上呢，之前说嘛，它到达了，对不对？它这边原本看压力看得比较重，然后后面呢，它在昨天啊，算是就是一样是最强势的指数嘛，结果它就慢慢突破上去，对，所以这边顺势的已经算是今天到达它的压力，那明天究竟会不会突破？当然都有可能，那因为这边当然是它第一个压力啊。不过就是稍微去计算一下，譬如说你在这个位置去真的去做空之后，你还是会有机会被嘎空嘎到这个位置嘛？所以说你这边呢一样嘛，假设你真的要做进场，一样就是不就是少量的单，然后到这边再加空，这是一种方式。那不然的话就是怎样？你认为说它这个下降趋势线依然守得住，那会不会直接顺势突破？你就是在大概它前面的这个位置，对不对？你这边有两个头嘛，等于在前面这个位置呢再去布空。对 ,114 到116这边在布空。那当然这是指数啦。对，我们比较顺应的是等一下我们看一下这个华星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纳斯达克。纳斯达克指数呢，在我们昨天啊，其实这边有少画，那我在昨天大概半夜12点左右的时候看到这一根吧。这一根就是0000嘛，就是昨天半夜12点也是确实到达我们下降趋势线，然后往下压。那目前的情况呢，对，目前的情况在这个它收尾盘的时候它又收上。那它的目前我们算是他们的夜盘啊，那我们就是到达这个位置有可能会往下掉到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可能停住然后再往上反弹。或是说这个位置呢，可能又会掉到它的这个昨天的前低，然后才往上反对，都有可能啊，对，都有可能。那目前主要就是先看像这条下降趋势线，所以有可能下午台股的下午的电子盘它是会往下跌的。如果说顺应着我们的那个纳斯达克指数的话，因为其实真的它对于这个指数走的这个趋势，觉得还蛮 match 到的啦，对，反而跟我们这个费城半导体好像没有那么 match 到。好，我们一样看着费城半导体，费城半导体呢，昨天就说嘛，对，就说它会不会又往下跌？那抓的范围啦，昨天抓的范围是大概抓这个位置，那也是撑，然后拉出很多下影线，所以依然就还是守住啦。就我们目前看依然是守住，然后这边稍微画像一条下降趋势线，可以比较明了知道说今天应该要突破哪个位置，对，应该突破这个位置嘛，然后看它会不会上去，还是说下来测。那下来测的话，有可能就又回到前面这个支撑点。所以目前的美股的盘势呢，我认为说还是一个盘整盘。对，那美股盘整盘，那台股如果说弱强势的话，可能就会先突破嘛，不确定。对，所以说，在目前的结构上，你拉高去空的一些个股，其实有的时候可能利润没有到那么好，反而是之前，对，我自己是这样，我之前前面布的多单，它的利润是比较好的。
对，目前的想法是这样子。好，我们就来看一下个股部分。然后个股从这个强茂开始讲吧。那我就迅速的讲吧，因为其实没有什么特别。那强茂呢，我整体的结构上面我都全部重画了，对，全部重画，所以看的速度跟之前也不太一样。目前的结构啦，可以看上说大概85这个位置是它一个比较主要的一个压力。然后刚刚前面讲那个电子和半导体指数，可以看到说其实也是在走一个。是类似 W 啊，类似 W 底的感觉，不过它看起来整体的空间上，我认为它还是走一个比较弱势，因为它这主要它这个71这个位置的反弹点呢，我自己是抓不太到，就有点抓不太到为什么要反弹，有可能是这个6月18号就去年这一根的大量，对，那会不会再往下掉？其实我也不太知道。不过一样啊，如果说你是对这档有兴趣的人，我建议你，假设你没办法做等待的人，那你就是在这边做进场，但是你拉到跌到这边的时候要进行加码，那有可能有机会走一个范围区间嘛，就是走这样一直不断的这样范围区间，拉一拉拉一拉，那最终会不会突破都有可能。那你可以或者说你等待前面这个低点嘛，这个低点是 73.4, 就是这一根5月10号这一根的低点之上面一点，可能75或者是多少都可以啊，就看自己个人。对，目前的结构上还是处于压力比较大，所以逢低去布局，那往上拉呢就去出，我认为会比较好一点。那如果说你是已经长期被套牢，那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，因为支撑呢我不是很确定说是不是守在这边，但是也有可能它会形成一个新的支撑嘛，就 71.3 这个位置，然后后面的拉一拉这一条线有可能就变成颈线也说不定，对，后面可能又再突破一波，然后跌下来又跌到 71.3, 所以说目前呢这个多单呢说要进嘛，可能只能沿着上升趋势线去做进场，那一些可能之前上上周或是应该上周应该比较难买啦，上上周有去布的多单呢，对啊，我也是守在也是持续的拿在手上的。好了，看一下瑞昱，瑞昱这一档呢，就是一样，它走的结构有点像是我们刚刚讲的，对，我们刚刚讲的那个什么，就是这个电子和半导体指数啊。那可以看到这边的线呢是比较歪斜的，就代表说这边是比较低，然后这边有你把它想象成这边有一条线嘛，想象成这边底下这一条有一条线，然后它拉上去到压力之后二次回踩，它没有回踩到那么底部，它没有回踩到这个387的位置，就做反弹。对，但目前呢它算是已经跌破了它这边上来的上升趋势，所以有机会在这边进行盘整。那也可以看到 MACD 开始在走弱嘛，所以我目标啦就看看，如果它不跌破这个410到420这个地方，这边为一个支撑嘛。如果它不跌破呢，我认为都趋势是有机会再拉上去一波啦，可能就拉到475之类的。我们看到华星，华星就是今天涨停板嘛。对，那要怎么去判断说这一档今天强不强势啊？其实说真的呢，不是说很简单。那有一个方法啦，就是看它开盘的时候的价格。有时候开盘的时候的价格，譬如它开位置开在多少？它开在 41.75。那 41.75 其实就有点像是说它开在它的算是压力支撑区啊，对，压力支撑区。那也可以看到它开盘之后马上回跌之后就往上拉嘛，对，它有可能开盘之后确实是有力道进来，那后面呢，对，后面拉的真的才是真正的主力在拉啦，对，那也是顺应着我们电器电缆指数往上走。不过一样啦，它目前的结构上呢，中间这区段呢就是看自己吧，如果是有明天再跌到 41.75 这边，或许是一个短期的这个可以当作是当冲的一个支撑啊，然后不会这样子反弹，对，反弹然后就往上到这个 48, 我认为也是有可能，对，那到 48 就会形成一个压力，那也是多方的挺立点，那是空方的点，对，类似这样说。那当然这个 41.75 也当然也是一个空方的点，不过一样嘛，我们不确定走势，那你这边去空呢当然会被嘎空嘛，对，所以说最保险的都还是说拉到一个这样的一个位置去空的话，我认为是比较保险一点的，不然就是停损，对，就是比较简单一点。因为目前蛮多结构上很多像是昨天讲的那个联电和新唐是跌破嘛，但是你可以看到它这一档是这样顺应着上来嘛，所以说
这边要等待它跌破之后再上来，这边是一个比较好的空方啦。那当然有可能它跌破之后顺势就下去，所以做每一个操作，其实都是有风险啊。只要你脑袋中规划好就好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开发金，开发金其实就简单看嘛，就是金融股我都说的简单看。它这边其实下降趋势线都还没走完，你进场去追呢，去接呢，其实都是偏危险的。那我们因为这档是之前讲过，然后后面又重新去规划，就蛮有机会跌到 13.85 到 14.8， 反正就是这个一块钱的价差。这边是它前面盘整区啊，那当然我也不确定它会不会跌到这边，那去配合一下我前面讲的金融指数吧，我就不切给大家看了，就简单带过这样。那今天新中沙呢又是一个挺立点，达到3137，而且最高到138啦，它在这个算是11点左右的时候到达，所以说这边的做进场的人呢，对，这边又是一个挺立点。那当然我不确定它最终会不会拉上去拉过去，那这一档其实也为我们带来不错的利润啦，因为它上去嘛，这边拉上去之后卖掉，又跌下来又接嘛，然后又上去这边又卖掉，那最终是这边是跌盘整了蛮久啊，最终今天又上，刚好盘势好又上去，所以基本上我们的进场点是这边跟这边，然后拉上去，那时候拉到说132这边出嘛，对，那最终它到达这里，所以我自己的想法，它如果说可以突破，当然是一件好事啊。但是呢，它整体呢也快拉到一个末端了，那拉到末端没办法上去，就有可能往下跌。那当然，拉到末端突破上去是真的突破吗？我也不确定啊，不能跟你做保证啊。对，不过如果说明天后天的盘势呢，可以再维持住的话，不要跌太多，那它的 MACD 有可能在这一周又直接转折，那下周、下下周这个卡在这边的末端就有机会顺应着上去啊。我只能这样依此去判断了，对，因为 MACD 就是一个趋势嘛，对，那当然这个趋势有可能也不太会涨，对，有可能卡在这边，但是就是比较看得懂是这样子，就简单说。那看一下这个金香店，金香店呢，就是在其实昨天原本有纳入啊，不过我昨天把它遗漏啊，没有讲。那有跌到我们之前底部这边画下来，从这边开始画的这个嘛，每次大跌下来的一个反弹点。不过今天确实是没有一个很有力道的反弹，所以我不知道主力呢是不想买还是怎样。不过之前碰到这个位置，所以在昨天的收盘价格是一个不错的进场点。那当然，我不确定说整理它会不会往下跌。那这一档呢，其实跟我们刚刚中沙有点像，就是一样拉到末端。那但是它以周线级别的话呢，它没有走那么强势嘛。它因为它从底部走上来是一个非常缓步上涨的，所以这一周呢，如果说可以翻回来的话，当然好。不过如果说没办法，那下周有可能价格上还是卡在这里，因为它没有做一个转，对，没有做一个转，那比较容易去跌破啊。那当然也是因为它的价格上没有去这个成交量没有出来，不过。我认为这是一个日线的一个日线级别的一个支撑啊，就参考看看。然后看一下国泰金，国泰金今天确实跌到了之前说的位置啊，大概50到51这个之间。对，那但是其实我们简单啊画一下下降趋势线，可以知道下应该不是说下周，明天呢，如果说金融指数依然下跌，我刚开盘的时候，开场的时候我就说，金融指数坠落。那如果说它可以在金融指数翻过去的话，那有可能才是真正，因为跟我们国泰基金真的长得还蛮像啊，就是金融指数嘛，还蛮像的。所以说，如果说目前可以这样子越过下降趋势线，然后守稳大概50块之上的话，我认为有可能会开始做转折，但不一定。对，一样看下降趋势线嘛。我们看细格，细格那时候说从高点画下来嘛，然后那时候说空方的位置是在这个点，但是它后面拉之后，有拉出一个类似上楔形态的感觉。那当然我不确定到底是不是，所以它目前的结构这样子，没有到很标准啦。不过一样啊，如果说它拉一拉，然后跟着黄色跟白色的线拉到末端，有机会会往下去跌啊。如果说它真的是走一个上楔形态的话，对，那这一波啦，就是我最多就会看向大概60这边这个压力位啊，就是它的前面高点，也是这边的前面高点，所以这边压力应该是偏重。对，如果说你目前手上是持多单，就看这个下面这条上升趋势线。那如果说你是持空单的，你就要看你自己愿不愿意等待到它 61.5 这边再去加空。那中间就是不要去理它，中间真的不要理它。对，我觉得会比较好啦，因为中间你有可能有时候涨嘛，有时候赚啊，有时候亏，有时候赚，有时候亏，反正是这样。那因为如果说这一波那时候空在这个位置没有去赢的话，
因为这边底下，如果说没有跑得快，后面基本上可能这样看起来你还是赚钱的，对，因为如果说假设那时候真的空在大概60块左右的话，那今天也是收在59块、啊、差不多啦，对，所以如果说拉到末端你价格空的好的话，有机会走一波下跌，那当然不确定，对，不确定。好，走这个看一下这个东简，东简那时候说他 52.25， 那这部附近是他的颈线，因为主要是看像这一根啊，看这一根是原本是压力突破之后回踩到这边，所以目前的结构上呢，它是突破了下单趋势线，所以它的价格上有可能会再次的往上面去探向这个65的机会是有可能的，对，是有可能。然后看一下它的 MACD 是转强，所以搭配这样的趋势的话，有可能在就是比较不太会跌啦，那当然盘整是往上的，如果下单趋势线越过去当然是这样看，对，那如果说下单趋势线还没越过去，当然就是盘跌的机会是大，因为毕竟压力在挤嘛，就是在这个位置，不过目前的结构上有可能真的会拉到65，所以之前在这边做空的人就看说目前的价格要先走一步呢，还是说再到这边再加空，就是自己看个人看个人，那当然我不能跟你确定说他到底会不会，因为这边之前走一个头肩底嘛，不过没跌破都不算形成嘛，就你就把它当作是怎样，你就把它当作它是在走一个区间而已、啊、如果不跌破就是这样子啊。那当然如果说你是看形态去空的，当然我觉得还蛮 OK， 不过它空的位置最好最好都还是等待像这样子吧，当然有时候机会真的没有那么多啦，对，这样子就是跌破线之后反弹然后再往下跌的这种结构。然后看一下元泰目前有机会走一个弱势啊，之前到达19之后然后来一根突破，突破上去之后呢，其实就是有点假突破，然后后面就往下跌啊。不过真的没有人知道它会假突破还是干嘛，因为之前如果说真的空在它195这个位置，那会不会你拉到大概200这边最高点就会除掉，也是有可能、啊，所以都说不定啊，都说不定。那反正目前的结构上，原本不是有一个观众说要找空点嘛？或许现在目前是一个不错的空点，那怎么会这样说？因为拉到这个位置嘛，然后呢，它的我们看一下它的60分 K 的这个下单趋势线吧。对，我刚才画的，所以我刚刚在这根画的吧，在12点到达了 198.5 这边是一个好空点嘛，那甚至这一目前快要收盘啊，又稍微跌下去，所以我认为说就有可能会往下走一波，那当然突破上去就是看像这个它的前高会不会被突破，因为这边是一个形态啦，这边是走一个下降趋势的一个形态嘛，对，那这边就是走一个到达这边，不过就是走一个 M 头。那当然我目前看这边的结构会看得比较低，就是这边去布空往下跌到这边的空间可能性比较大。那当然中间这边会有一个大洗，因为这一根是爆大量的，对啊，所以说假设这边做空，这边第一指引位，这边第二指引位。那目前的结构，对，就是目前看这样。好啦，大概十档都讲解到这边，那一样喜欢我影片呢就帮我点个赞，再帮我订阅起来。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里，接下来会不定期更新，喜欢这部影片的内容请订阅及分享，再次感谢大家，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